来这一条就比较长了啊，这是第十九章。十九章，子张问曰：啊，又是子张，大家知道子张出现过好几回了，对不对？子张就是那个总过来问老师，老师怎么能当官儿？老师怎么能发财那个人啊？子张问他说，问孔子说，令尹子文，令尹是楚国的这个国相，楚国的国君之下的一把手，叫令尹。这个令尹子文是楚国的名相，这个人起起伏伏，而且很有能力，后边就讲到了，说这个人三起三落呀，对吧？三事为令尹，无喜色。这个事呢，就是出来当官叫出仕，就是这个仕。说三事为令尹，就是连续三次出来做官，做到令尹，但是每一次都没有什么喜悦的神色。这个无喜色，就表示说，当他当到这么大的官的时候，最大的官的时候，他也没有得意忘形。三已之，这个已呢，就是停止的意思，已就是停止。所以我们知道有句话叫"鞠躬尽瘁，死而后已"。什么叫死而后已？就是死了以后才会停，活着的时候就不停啊。无愠色，说有三次都被废了。就是令尹子文三起三落，对吧？起的时候都是最高的官，废的时候都直接给拿下去了。他说每次把他的这个官拿走的时候，官位拿走的时候，无愠色，他也没有任何的愤怒的表情，愤怒的表现。有人说哇，这简直就是不以物喜，不以己悲，对不对？有点这种感觉。而且呢，就令尹之政。必以告新令尹，而且当他被拿掉的时候，他一定会告诉来接替他的人，以前是怎么做的。这个也很难得。我们今天大家想一想，如果你突然被公司开除了，然后人家让你交接工作，你是不是一般情况下老大不乐意的？不是说我对你这个新来接班的人有意见，对吧？但是我对公司有意见，对吧？或者我自己心情不好。我随便跟你讲一讲就完了，很少有人会尽心尽力的把过去所有的事情一股脑的清清楚楚的交代出来。我都不在这儿干了，我跟你交代这么多干嘛？这是一般人是这种态度啊。但是令尹子文的态度呢，是就令尹之政，必以告新令尹。然后子张就问他说："何如？说这人怎么样？"那很明显呢，这里边其实仍然是子张跟孔子在一起讨论。怎么去评价一个人然后这个孔子就回答说："忠矣。"我们前面讲过忠，什么叫忠？忠就是尽职尽责，做好自己该做的事儿，就叫忠。这是孔子对他的评价。孔子说："这个人是尽职尽责的，对吧？因为他所有的这个精力、注意力是放在这个自己该做的事儿上。"所以你让他当令尹也好，你不让他当令尹也好，你让他去交接工作也好，他总是，非常认真的，而这个去完成，而不是把这个所有的精力注意到自己的得失上，他是把注意力放在这个自己要做的事儿上，所以对国家、对君王可以说是忠了，尽职尽责了。然后子张又问："仁矣乎？"这个矣就是了，说这可以算是仁了吧，对吧？这个仁是孔子心中的最高境界，孔子学说中的最高境界叫仁。子张说："这应该叫仁了吧？"孔子说："未知。"你看，孔子的未知永远表示的是什么？是不是没到呢？但是孔子不会说不是，孔子说的是我不知道。然后又问了一句："焉得仁？"这哪能叫人呢？就是忠是忠，仁是仁，忠不等于仁。大家想想是不是这么回事？忠跟仁一样不一样？忠跟仁其实不一样，对不对？当然，一个仁人君子必然是忠的，但是一个做到忠的人是否一定能够做得到仁，未见得，甚至可能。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比如说，你们有时候看电影，你们也会看到有一些电视，有一些这个电影当中、电视剧当中，
反派也有死心塌地的，是不是？有没有见过那种死心塌地的反派？啊，就是是个坏人，但是对自己的老大忠心耿耿，也有，这是两回事儿，对吧？忠则忠矣，为人也。啊，但是孔子没有说，没有做到人，他只是说未知啊，我不知道。啊，焉得人？你从哪儿能看出来有人呢？这是忠嘛？啊，所以孔子在教育弟子的时候的方式有一个特别厉害的地方，就是孔子经常会辨别各种概念，辨别各种概念，对吧？比方说有时候你去问他一个问题，你说老师，我想得到这个，孔子说你想得到的不是这个，你想得到的是另一个词儿，对不对？孔子经常会这么去教育他的弟子，在这里面呢，这个子张问了个问题，说你觉得这叫不叫人？他说不是，这是忠。啊，这是忠。好，我们继续来看第二段啊。第二段呢，又是继续问了，说崔子是其君。这个崔子是谁呢？就是历史上著名的崔杼。崔杼弑君。崔杼弑君啊，这是历史上很出名的一个故事，就是崔杼把齐国的齐庄公给杀掉了。结果当时的太史就直接就秉笔直书，就说崔杼弑其君。这个弑这个字是一个带有强烈的贬义的词。这个弑什么意思呢？就特指的是叛乱以下犯上，杀掉自己的君主才能叫弑。所以带着这个字儿的，就明显的是一种指责，说你是叛乱。还不简简单单的是杀，对吧？我这个，比如说我是君主，我去杀掉敌人，我去杀掉这个下属，这都不叫杀，都不叫弑。弑是特指以下犯上的叛乱，把自己的老大，把自己的主人杀掉，这叫弑。所以当时太史就直接写秉笔直书，崔杼弑其君。结果崔杼就把这个太史杀掉了。太史的两个弟弟先后又接过笔来继续写，是吧？这个老二又写崔杼弑其君，再杀。当时老三写崔杼弑其君，再杀。最后老四再接着写。这是这个中国的这种刚正不阿的史观的传统，是吧？这是这个崔杼弑君是一个很出名的故事。那崔杼呢，当时把齐庄公杀掉了，杀掉之后呢，陈文子有马食胜。这个陈文子是崔杼的同事，就是崔杼、陈文子还有晏婴这帮人都是一个时代的。这个陈文子是谁呢？这个陈文子其实就是又叫田文子，这个文是他的谥号啊，不是田文啊，田文是孟尝君，这个文是他的谥号。这个人叫田虚无，他是陈国的后代，陈国的国君的后代，所以让他叫陈文子。陈国的国君有一个国君叫陈立公，有个国君叫陈立公，陈立公其中有一个儿子，有一个老二啊，这个儿子叫什么呢？叫陈完，完蛋的完，叫陈完。这个老二陈完出生了之后呢，这个陈立公给他算过一卦，《史记》里面记得啊，说陈立公算过一卦，说这儿子怎么样呢？结果这个算卦的人说的这个结果特别有意思，他说，你这个儿子啊，将来非常厉害，但是呢，他不是在你们陈国厉害，他是在另一个国家厉害，这是第一。第二是不是活着的时候厉害，是死了以后厉害，这是第二。第三是什么时候死了以后什么时候厉害呢？第五代开始特别厉害，到第八代的时候没有人比他更厉害。结果这个当时讲的这个陈立功一头雾水，根本就听不懂，说什么意思啊？后来这个陈国内乱，陈完就逃到了齐国去。逃到齐国去之后呢，就变成了田氏。这个人是谁呢？这人就是齐国田氏的祖先。你们知道齐国在战国的时期叫田氏代齐，就本来齐国的君主是姜氏，对不对？是姜子牙的这个后代嘛。但是后来到了战国的时候，田氏越来越强大，越来越强大，到最后呢，直接取代了姜氏，直接成为了齐国的国君。这个田氏的祖宗，谁是第一任？
就是这个陈国的公子完。陈国的公子完就是田氏的第一任祖先，叫田完。而这个田文子相当于是陈完的孙子，就是他是三代，所以我们又叫他叫陈文子，因为他是从陈国来的。他们家他在当时已经是齐国的很重要的大夫了。所以这里边讲说，当年这个崔杼杀齐庄公的时候呢，陈文子有十乘马，这个十乘马代表的是家产很丰厚啊，因为你知道百乘就已经是一个国了，对不对？就你家里如果有一百乘，就已经是一个国，一个不小的国家了。他有十乘，一乘是四匹马拉嘛，这个车嘛，有十乘马的这个大夫，属于家里头家产相当丰富、相当有家产的大夫。但是当年叛臣崔杼弑君的时候，陈文子虽然有十乘马，家产丰厚，但是弃而为之，也把家产抛弃掉，不要跟崔杼对着干，就是我跑了，我不跟你干了，我就离开了齐国。至于他邦，到了别的地方呢，别的国家，然后他又讲，他说游吴大夫崔子也，说这个地方啊，这里的人呢，也像我们原来的那个大夫崔杼一样。那崔杼是个什么样的人？我们前面讲过了，是一个以下犯上的，对吧？弑其君主的人，完全叛乱的人。所以这个故事其实同时证明了当时那个时代已经礼崩乐坏了，大家已经开始完全不守秩序了，各种叛乱，对吧？臣弑君，子弑父，这种事情已经特别多了。所以这个陈文子呢，不想跟崔杼同流合污，就离开了齐国，到了另外一个国家。他说这个地方我也不能待，这里的人也是不讲理的，也是不讲这个规矩的，跟我的原来那个国家里的崔杼是一样的。为之，然后又背弃他，又走了。为就是背的意思，就是离开他。知义邦，这个知，文言文里边我们讲过，知这个字呢，一般情况下啊，它都是一个虚词，但是只有表示道的意思，它是一个实实在在的实词，表示到哪里去。知义邦就是到了一个邦国。然后他又说了，游吴大夫崔子也。就换了一个地方，又说这个地方也不行，我也要走，为之，对吧？然后这个，这是子张给他讲的一个事儿。子张讲这个事儿为了表现什么呢？表现这个陈文子的高风亮节呀，不跟人同流合污呀，自己国家的这个奸臣，对吧？把这个皇帝，不能叫皇帝啊，把这个君主干掉了。干掉了之后呢，他说我不跟你玩了啊，我虽然家产丰厚，但是我要走。离开去另一个地方，到了一个地方说不行，这里也是，对吧？这个肮脏的地方啊，这里的人跟那个叛徒是一样的啊，我也走。又换了一个地方说这里也一样，再走。他说，然后这个子张就问了，说这种人怎么样？说陈文子这样的人怎么样？你怎么评价？孔子说轻矣。孔子用轻这个字来表，来这个表扬这个陈文子。他说他这个人啊，非常的清高，有节操，很清高。然后这个子张又问了，仁矣乎？这可以是人了吧？孔子说，未知焉得人。一个清高的人也不一定是一个仁人。他说我不知道，这个我不知道仍然是表示否定，并不是。清高是清高，怎么能叫仁德呢？所以这个论语当中你会发现，仁这个字啊，有特别多的内涵，它是方方面面的，全部都包在里面的。但是表现出来的，在不同的事儿上，可能是用不同的字去解释，对不对？比如说在不跟坏人同流合污这里，可能是表现为清高，但是清高就不，并不能代表一个清高的人就是一个仁人。在有的时候可以表现为忠，下对上的时候可以表现为忠，但是一个忠的人并不一定是一个仁人。所以这个仁是方方面面的，对不对？不仅仅是这么一方面两方面的。这是孔子对于令尹子文和陈文子这两个人的评价。当然在评价这两个人的过程中呢，我们也可以看出来，
孔子对待人这个字的要求是特别特别高的。那你说人是一个什么样的要求？什么样的人是真正的人？大家觉得什么样算是真正的人？以前我听过一个很有意思的解释啊，我听过一个很有意思的解释，说人就是把自己当人，也把别人当人，这就是人。把自己当人，也把别人当人，对吧？其实这个孔门啊，儒家讲的这个人，就是对自己和对外界的态度。对自己，你把自己当个人，这个把自己当个人是说你对自己要有要求。对别人是说你把别人也当个人，人家跟你也是一样的，要有这个善待，要有善待他人的心，对吧？所以我们以前讲孔子叫忠恕而已，忠就是尽职尽责，做好自己的事儿，对自己有要求，尽可能的做好自己，做更好的自己。恕就是推己及人，将心比心。好，这是第19章。